我們一同踏上未知路，尋找那些美麗怪異的事，遺忘的回憶和星空相逢，訴說這曾經遇見的聲音。迷失的夜晚，藏在記憶間，想要告訴你奇妙的光景，魔鬼與你一同去探索。迷失的夜晚，藏在記憶間，想要告訴你有靈的出現，我們一同追逐那些故事。